第一阶段，七下排牙齿的外侧面。擦下排牙齿外侧面时，首先将学生的头部扶去水平位置和偏去要擦的一边。光线照入到大臼齿的位置，刷毛斜向下，调校牙刷在放入口的角度，由嘴角慢慢伸支牙刷入去，沿着小臼齿牙龈边缘滑到大臼齿，去到最后一只牙就停。刷毛斜向牙龈边缘，在两只牙齿间来回移动牙刷，幅度不要那么大，来回刷最少十下，依次序刷牙，由一边去到另一边。刷完正门牙后，将头轻微转向另一边，改变刷头的方向。记住保持刷毛斜向下，开始刷另一边的牙齿。第二阶段，擦上排牙齿的外侧面。擦上排牙齿外侧面时，请将学生的头稍微推向上，同埋偏向要擦的一边，直至睇到上排牙齿的大臼齿。刷毛斜向上，调校牙刷在放入口的角度，由嘴角慢慢伸支牙刷入去，沿住小臼齿牙龈边缘滑到大臼齿，去到最后一只牙就停。留意你只手唔好遮住正在刷嘅位置同埋佢嘅视线。刷毛斜向牙龈边缘，喺两只牙齿间来回移动牙刷。幅度唔好咁大，来回刷最少十下，依次序刷牙，由一边去到另一边。刷完正门牙后，将头轻微转向另一边，改变刷头嘅方向。记住保持刷毛斜向上，开始刷另一边嘅牙齿。第三阶段，擦上下排牙臼齿的咀嚼面。当擦下排牙齿咀嚼面时，将学生的头扶去水平位置和偏去要擦的一边，调校牙刷放入口的角度，刷毛平放咀嚼面，沿着小臼齿滑入大臼齿，停在最后一只大臼齿，不要再厚，以两只牙齿为一组，来回移动牙刷的幅度不要太大，刷完大臼齿刷小臼齿，来回刷最少十下，跟住移过去另一边，再沿小臼齿滑入大臼齿，刷完下排牙齿的咀嚼面，拎支牙刷出来，将头稍微推向上，同埋偏向刷的一边，直至见到上排牙齿的大臼齿。刷毛平放咀嚼面，
沿住小扣子滑入大扣子。擦最后的大扣子，不要过厚。擦完一边，擦另一边，都是由小扣子滑入大扣子开始擦。第四阶段，擦下排牙齿的内侧面，擦下排牙齿内侧面，将学生的头扶去水平位置，同偏向擦的一边。你要有足够的光线看到最后一只大扣齿。刷毛斜向牙龈边缘，调校牙刷放入口的角度，由小扣齿滑入到最后一只大扣齿的牙龈边缘，将牙刷放在脷底，刷毛斜向下，以两只牙齿为一组，来回移动牙刷，幅度维持在两只牙齿之间，来回刷最少10下。刷到前面牙齿，请佢耷低头。你要垂直支牙刷，刷毛紧贴牙面，将刷尾由牙龈边缘扫向外，由一边刷向另一边。擦到另一边转弯位置，将牙刷拎出，同将佢头部稍微转向呢一边，继续垂直支牙刷，擦埋呢两只前面牙齿嘅内侧面。擦完前面6只牙，记住改变刷头嘅方向，同埋保持刷毛斜向下，继续擦小扣齿。完成后擦埋大扣齿。第五阶段，擦上排牙齿的内侧面，擦上排牙齿内侧面时，再将学生的头稍微调向上，直至你看到上排的大扣齿。留意你的手不要遮住擦的位置和它的视线，擦毛斜向上，调校牙刷在放入口的角度，由嘴角慢慢伸支牙刷入去，沿住小扣齿牙龈边缘滑到大扣齿，停在最后一只牙道，刷毛斜向牙龈边缘，在两只牙齿间来回移动牙刷，幅度不要那么大，来回刷最少10下。擦到前面牙齿，垂直支牙刷，刷毛紧贴牙面，再将刷尾由牙龈边缘扫向外，逐只牙的内侧面清洁，由一边刷向另一边。擦到另一边转弯位置，将牙刷拎出，同稍微将佢嘅头转向呢一边，继续垂直支牙刷，擦埋呢两只前面牙齿嘅内侧面。擦完前面6只牙，改变刷头方向，保持刷毛斜向上，继续刷小扣齿。完成后刷埋大扣齿，咁就刷完全部牙齿啦。
影片由卫生署口腔健康教育事务科制作。